我们一下车啊，就听到当地村民说钓到一条野生的大鲤鱼。相较于其他地方啊，在我们湖南大湘西地区，说真的，野生大鲤鱼是非常受欢迎的，可能是水质的原因吧，肉质是非常好的，尤其是钓到10多斤的野生大鲤鱼啊，然后叫来亲朋好友一起吃一顿，甭提多爽。大家看这环境啊，舒服，肯定是有鱼的。哇，这2个可以啊！你这哪大些？跟搬起来？多少年呀？干这过瘾，这么大一个！清澈见底的水啊，现在又在下中雨，这个水体的氧容量特别高。我估计今天这里钓桂鱼肯定是不会打空军的。我们先把防护措施做好，把这个绿帽子戴上。这个绿帽子还是挺好的，既能遮阳又能挡雨。还是5克的铅头钩比较实用啊！上次连续中鱼过后，我现在基本上都是用5克的，7克的基本上不用了。打这个位置啊！哎呀，不要打暖了。看这有石头，看到没有？这一块区域肯定是有鱼的。这条，大家看一下今天的第1尾啊！我估摸着这个应该是刚断奶的，比打火机稍微大了一点啊。趁我现在还理智，我们把它放了。昨天在做钓的过程中，那个雨越下越大，然后山洪爆发了，我就撤离了。今天我们再来这里试一下。我们先打石头这一块啊，我们选择5克的铅头钩，配上6.5厘米的绿色踢尾啊。它那个铅头钩越轻的话，在水里面漂的时间越长，很容易给口的。哇，搞到一个白桂啊！这尾白桂还不错，蛮漂亮的。这边是个浅滩，我们就用这个米诺搜索啊。这应该是12厘米的吧，大米诺。这浑水一定要用那个大饵，用大饵才行。多少？桂鱼还行，慢点。哎呦，这一尾还可以啊，这尾还可以。哎呦，被扎了一下，好疼啊！现在准备回去了，让大家看鱼货。这个红尾是昨天晚上钓到的，这个也是啊，有几个红尾。桂鱼的话，收获不是很好，桂鱼不多，就3条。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之前在犀牛用路亚钓的翘嘴啊，全部放进室内养殖场专门的一个水池养着的啊。用山泉水到底能不能养活翘嘴呢？今天我们去看一下，我都有几天没看了。我去，这情况不是很理想啊！看一下，下面有一条翻白了，这情况不能乐观啊！这翘嘴红尾上面全部都是水霉呀，得了水霉病啊，好头大。这条应该是刚死的，看这个鳃就知道了。如果是鲜红的就能吃，可以。这个还能吃，这个翘嘴还能吃。为什么用这种冷水养出来的鱼容易得水霉病呢？比吸食斑还难养。大家看一下，出了这种状况，我真的醉了，什么情况？大家看这条斑桂啊，就没啥问题啊，看很活的，
一下游走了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条翘嘴还是蛮新鲜的啊！用山泉水尝试养殖野钓的翘嘴啊，说实话，每天的烦恼就是吃，到底是清蒸啊，还是油炸啊，还是红烧啊？把翘嘴的鱼鳞去一下。这是切好的翘嘴啊，因为翘嘴的刺比较多，所以我切的就比较密集啊。这个壁炉是我第一次使用啊，还不知道效果怎么样啊。倒油。明了，那就开始加点生抽、鸡丝，这个红烧翘嘴就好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把这个汁啊全部浇到这肉上面，准备开吃了。先把屁股上这翘起来的这一块吃了，这一块，好吃，果然这个鲜。这个很好吃。哇，太棒了！翘嘴只剩下一个头骨了，真的太鲜了，太好吃了。尝试用山泉水养翘嘴没有成功之前啊，看样子这个翘嘴是有得吃的。哎呦，看到没有？看到了。小朋友在河边玩，注意安全哦。会游泳吗？不会游泳啊？会啊。让他呢？你也会吗？你们要注意安全啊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！刚刚和我朋友来那个河边，看有没有那个退水遗留下来的野塘啊，在这边发现一个，看一下，这里有一个，这边有很多鱼啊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我刚过来也看到很多动静，这上面很多树啊、杂草全部把它盖住了，下面的鱼捉不到。刚刚想了一下，还是用拖车绳把这个东西拖出去啊。
然后我在旁边叫了刚刚在小河边玩耍的2位小朋友一起啊。怎么跑了呢？哇，这么多翘嘴啊！看一下，这一网拉紧点。哦，这大的别跑。看，这多少？还这个是翘嘴鱼苗。刚看有个花色的，这个叫小朋友给我拿下。哇，这真的是老手！你觉得是老手啊？做鱼的老手。果然这个地方清对了。喂，看到没有？看到了，嘿嘿嘿。绿了。这还有一条大鲤鱼啊！哇，这虾米真的是多啊，全是河虾，看太多了。放在看这鱼是秀场。哇，看到没有？看，小刀条看到没有？垃圾鱼。看到没有？这个树叶太多了，这个水都开始有点味道了，不好闻啊！水的味道真的不好闻。这是沙塘鲤啊，肥溜溜的，看到没有？它在这里面不知道吃了多少虾。然后这一条小鲫鱼啊，小鲫鱼。可是我一点都没见过。看，小朋友说没见过这种鱼啊。等一下，这鱼送给你。怎么还有尾鱼呢？在给小朋友分鱼啊，他说他要大的，我们把那几条大的给他们。啊，这个拿回去养着啊。刚刚那个是沙塘鲤啊，他没见过。沙塘鲤已这还有经小桂鱼，给他们了。小桂鱼给他们养着玩啊。分了这一袋啊。这么一个。对，很大一袋的，每人分了一袋。来，把这个拿回去啊。给小朋友分鱼有好处也有坏处，好处就是他鱼拿回去可以吃一顿，坏处就是他爸妈知道他在河边玩，估计要暴揍一顿了。或者说我和小朋友分了一半啊，然后这是我们剩下的，你看多少？看几斤，2斤多虾米，一共起码是3斤多到4斤，河虾很鲜的。这是我恢复深山溪流水生物种26个月以来最惊喜的一次，我无意中竟然克服了中华鳖种苗一死的问题。大家是否还记得3个月经过2年多的努力，我们成功恢复了深山冷水鱼群，然后又开始尝试恢复另一个中华鳖种群。可惜的是没有经验，商家套路太深，损失惨重，100多只种苗全死了。经过多方打听，这回我找到了靠谱的养殖户，花300买了100只中华鳖种苗。瞧，对比上次，这次的好太多了，光捧在手上就能感觉到它们的力气很大，很有活力。还是老样子，必须要消毒的，直接用高锰酸钾泡一泡。因为我们这深山溪流水很冷，所以必须给中华鳖定水过水，让它们适应我们这里的环境。这次的方式很特别啊，玩得很胆大，所以才有开头提到的意外惊喜。大家通过画面看到了，就在户外做一个它们生存的环境，1/3的空间为水，其余的部分都为细沙，然后把种苗放进去，让它们直接靠近大自然。它们好似感受到了自由的快乐，挤在一堆，喝着甘甜的3点水，偶尔还有黑河虾跑进来串门，看着就很惬意啊。就这样子放在溪流里，经过7天时间定水，我们今天来看看效果。瞧，全都躲在细沙里面，翻出来跑动还是很迅速的，活力十足。接下来把它们全部收集起来，清点一下，看看有没有损耗。我数了一下，还是少了几只，估计是跑出去了。总体而言，这次采用了不一样的过水方式，算是找到了解决中华鳖放流前死苗问题的办法。现在进入深山小溪准备放流，新的网友朋友可能会觉得我放流是在破坏生态，其实这里之前就是有中华鳖的，只是之前由于环境破坏没有了。我们在往深山赶路的时候，桶里的水不知不觉温度上来了，放流之前还是要过水的。这个水潭水面积还是蛮大的，多放一些吧。哇，跑得真快！说真的，这么好的环境下，看着手上这些中华鳖一只只向着自由奔跑，还是很治愈人心的。还是老样子，中华鳖放流之前给大家拍照记录下。
很多网友评论说我在做一个超大型的原生缸，我突然觉得还真有那种感觉了。毕竟这条小溪很少有人来，快成为我一个人的专属了。之前很多网友担心中华鳖会不会把冷水鱼苗吃完，目前来说这个概率很低，冷水鱼狡猾得很，况且水潭里的黑壳虾也足够它们吃的。我们继续往下游走啊，现在这个时间段属于全年最干旱的季节，水位也是一年中最低的，所以这些小水潭完全不用担心会干透，足够它们生活栖息了。兄弟们，在这个位置终于发现了一个量身为中华鳖生存打造的水潭了，水潭的1/3全是细沙。大家看这个细沙，你看养中华鳖的完美条件啊，这里已经具备了。这里水域面积虽小，但是我决定还是多放一些种苗。完犊子的螃蟹和中华鳖干起来了！我还是第一次见这种情况。螃蟹虽小啊，但是有主场优势，凶得很。当然了，我条件下的中华鳖也不是吃素的。我们一路下来，并未发现之前放流中华鳖的踪迹，也许是上次放的实在太少了，一个水潭才1-2只，目标太小，找不到。这次把100只全部放完的话，估计下次来就能看到它们的踪影了。像水潭边这种沙滩是很多的，这些小团鱼都是可以在这里做窝的。大家仔细看，这些冷水鱼好似闻到了熟悉的味道，全都围过来凑热闹，像极了许久不见的老朋友。这是热泪盈眶啊！总的来说，相较于放流冷水鱼，恢复中华鳖这个物种前期准备太复杂了，尤其是刚拿回来的小种苗，特别容易死。有了这次宝贵的经验啊，希望后续一切顺利，也期待这些小中华鳖能够顺利成长繁殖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！看我身后这位兄弟啊，他刚刚跟我开视频，他说这边的吸食班特别大，我就马不停蹄赶过来了。过瘾，钓好不钓？有已经吗？已经有吧？有啊。钓好久的只钓一好吧？哦，他只钓一会儿，他就说钓了1斤多了，还是和去年的调的一样啊。单开难进，今年尝试就多加一点918，试一下。和大家说一下我们今天的配置啊，看一下，0.4的子线，1号金秀。然后主线是0.8的，现在教表妹怎么拉这个鱼饵，就这样啊，钩子放进来，大哥，大哥，我不会。这样子推出去，啊，你站起来。对，要站起来，等一下啊。第一尾吸食班啊，哇！长体力啊，是慢慢在发射，漂亮。在跟我比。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，哟，这个可以，好大哦，这可以，来，哪个拍的？这可以。哇，双杆，哇，这个大，哇，这个大，哇，这个肥，这个好肥啊！这鱼可以拿回去繁殖啊。姐妹掉了，姐妹这条好大，nice， 哇，这条好大。这个吸食班还不错，但是还是太小了。双小。可以了，都上了。这我没得。没事，其实钓吸食班最过瘾的还是溜鱼啊，这个看起来没多大，那个力气特别大啊，溜起来很过瘾的。又是马口。2条，快点跑！这么大2条屎！你们光干把吸食班了呗？那光就白鱼。那我没做。这样班以前里面。
来看一下我们钓多少了，看一下，看，一会儿钓这么多了，这才没钓多久啊，就一会儿。这鱼都长不大的啊，溪水鱼本来就长不到多大啊。78，这个呢？同学，78，我靠，我靠，这73可以，牛逼！哇，这鱼够亏吧？那看钓不起来。哇，60秒。3两的4两的鱼。嘿嘿，哟，大石斑哦，好大，哇，这大，这个中哎。旁边这位大哥老是钓70磅，我就一直钓这些杂鱼，哎，这鱼我不喜欢。表妹好像不钓了，问一下他，看为什么不钓了？不会钓，钓到不耐烦了。哦，这么好钓，钓了那么半天才钓到一条，他就不钓了，心碎了，心痛了。鱼儿不爱我，他鱼儿不爱他，只爱我。我也想，刚刚那条鱼真是瞎了眼，撞上他的鱼钩了。上马口了啊！终于上马口了。这条马口上了，来。放别上，放别上，快点，这鱼可以。来，这小狗太小了。力气力气还是人家我家鱼都比说的别的不家伙，多人还能哦，嗯。哇，舒服，放别上，或者打，翻一个，完了，拿掉吧，行，哇，这可以，好大！这我可以，这可以，这里还不错。我人家这一溜的嘛，我就掉落的嘛。哇，这么肥的，看到没有？里面应该是最大的一个了吧？这拿回去可以就叫它产卵了。朋友们，现在准备收工了，还是先看这位老哥的渔获。哇，看这70磅，好大一条的，看到没有？过瘾啊！这么多，这有2斤啊！看一下，这是我的渔获啊，马马虎虎，1斤多，2斤不到。今年第一次钓，所以这种感觉还是没有拉出来啊。最大这条是表妹钓到的，应该是这条吧？拿回去可以产卵了。这个刚好这段时间我也要研究一下70斑产卵了，因为70斑产卵就这2、3个月啊，研究一下。这下面的产卵时间比我们上面早一些，下面的水温暖一些，然后我们上面的水冰冷一些，所以时间相较于下面起码是推迟了有15天到1个月。现在准备回家了，第一件是把这些垃圾捡一下，这些垃圾肯定是不能丢在这里了。今天钓70磅怎么样？感觉不错，但是很可惜，就只钓到1条。我看你那条蛮大的，那条是不是很过瘾？小小的一个，那个爆发力特别强啊，挺过瘾的。好了，那今天视频就这里了，希望大家喜欢啊，拜拜。兄弟们，看这个水潭有没有发现异样？大家仔细看看，看这里，视频的最中央，这个位置，看到没有？一个白色点啊，然后在这边。这个视频的最中央，石头旁边，然后这边这个位置也是视频的最中央，看到没有？到目前为止没有下过1粒雨啊！看身后这片山啊，都变成枯黄的。我看天气预报说，从这个月的23、24号开始啊，湖南就有降温降雨，但是到了这个月的月底啊，我不知道雨下哪里去了。天气预报带来了满满的善意啊，但是现实是这样子，没水了。
哇，这个水温很不对劲哎，温度比普通的正常的水温高很多，水温还是蛮高的。这里死了一条蛇，看这个，这个应该是刚刚死没多久，这应该是刚死的，这可以喂猫。然后这边啊，看这边这个看样子也是刚死没多久。看一下，看，吸食斑，这黑色的吸食斑啊，看，这是刚死啊，这个水温有点不正常，可惜啊，这个一点伤口都没有啊，丢上去。然后这里还有一条，来看一下。来看一下，这条鱼也是没有任何的伤口。我觉得原因就是这个水潭面积一小的话，水温上升导致鱼出问题了。这个拿回家，猫咪可以吃一顿的。大家再看看这里啊，这里也死了鱼啊，这是中华园西鳅，应该也是被热死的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些鱼苗，这也是中华园西鳅的鱼苗。我们再来看这边，这么大个水坝，只剩下这么一点水了。然后前面应该是我外公吧，另外一个外公啊，应该是在搞什么鱼吧。这个水潭干枯成这个样子，哇，这边上还是有这么多鱼的。估计大的没多少，应该被前面的人全部捉走的。兄弟们，这个水很烫啊，水很烫。泥鱼哦，我外公说在这里发现一条这么长的鲤鱼啊，应该是要围捕这条鲤鱼，现在没看到。看一下我外公的收获，看马口，这条小马口啊。大家刚刚也看到了，遇到这种罕见的高温天气啊，这条溪流的鱼儿真的是遭殃了。我突然想起网友说了一句话，他说今年夏季有多热，冬季就有多冷。哇，想想就好极端啊！牛，太牛了！朋友们，大家好。最近我们省内啊有2位网友在我这里订了10几条吸食斑，那种大的2两左右的。一个是长沙的，一个是常德的，都是在我们湖南省内啊。我之前发货是发的是我们怀化市内。现在的话，我这边看了一下这个天气啊，然后各种时机已经成熟，可以发省内了。有几天没有回养殖场了，还是特别想念这些猫猫狗狗啊，看，好可爱的。当然了，那个吸食斑价格和上次一样，还是30块钱一条。运费这一块的话，还是运费自理。我和网友也说过，我也帮他分析了一下，这个价格是特别高的，然后成本也是非常高的。网友说这个还是能接受的，大家叫我发就是没事啊。主要是我这里离县城的话有70多公里，说实话，我们中间产生的成本就是邮费，这确实也是一笔不小的开支啊。像抄鱼这种比较快乐的工作，我觉得还是要交给工具人小黄啊。帮我抄一下鱼，晓得？好长，谁晓得吗？这么长鱼苗啊！假如说在这里面发现鱼苗了，应该是吸食斑的鱼苗，应该是吸食斑产卵的鱼苗。牛逼！这个那个，翻的怎么搞的？鱼翻吧，鱼翻。这是中下啊。来，来这里。全是啊，看极品啊！哇，你看这个吸食斑极品啊！就可以了。
这种颜色还不错，来起上来一点。这种颜色，看还是看大条大条的，可以。这几条肯定是不够的，做鱼姿势一定要帅啊！牛，太牛了！牛逼，牛逼！也太牛了吧！做鱼技术比我还厉害呢。看呀，这种鱼就可以啊，这么大一条的。对，这些小的不行，我们要选这种大的。对吧？有大的吧？有没有大的？有大的就选一下，选出来。应该有大的，来这边。郭沫子应该有大的，不可能没有大的。那就选在这里面选最大的嘛。放水里面选。好，我们抬起来边。其实现在到了冬季，就是说鱼的话不怎么活跃，所以用手拿的话没什么问题的。这种其实是非常占包装的，看到没有？非常占体积。这么大的一个里面还能放三个，直接放10多条鱼。这个每条袋子里面都多送一条小的吸石斑，然后里面放了很多活性炭。可能会有网友问说，这个鱼都没有把肚子清干净，然后你就发货了。其实不是这样子，像这种吸石斑我都有1个星期没喂食了，所以我才敢发货。看这个。明天就把这个带到县城去发货就可以了。这个说实话太占包装了，真的很占包装哦。今天一共是发了，我看一下，8加5，是13条，每条30的话，我们今天就是入账是390。这个原生鱼的话，说实话真的是高成本、高风险、高价格，哎呀。